萧亚轩与男友黄浩。新浪娱乐讯据台媒报道，萧亚轩与男友黄浩因为疫情关系，工作暂停。日前，黄浩突然咳嗽吐血，紧急被送往医院。黄浩在医院做了各项检查，都没有问题。医生研判可能是压力太大导致，经过休养，已逐渐康复。萧亚轩坦言，对黄浩要求过高，送他上表演课、舞蹈，还每天叮咛他练钢琴。他自嘲像妈妈，现在学会放松心情，毕竟健康才是最重要的资产。